看了原著才知道荒天帝一共创造了哪些强大的功法。首先是他化自在大法，这套神通是荒天帝的最强底牌之一，他将毕生所学凝聚其中，修炼至巅峰后，荒天帝可以幻化岁月，化出无数强者对敌，甚至连叶凡也能被幻化。荒天帝曾借此功法斩杀尸骸先帝。其次是草灭剑诀，荒天帝融合多种宝竹创造出这套剑诀，草灭剑诀一剑出可破灭一切，荒天帝凭此剑诀击杀多位不朽之王。第三是岁月之中，荒天帝在斩杀赤王后以时间法则为基础创造出此宝竹，它能使荒天帝在时光长河中立足，具备无敌的防御力。第四是荒芜剑诀，荒天帝融合草字剑诀、平乱剑诀和仙劫剑诀创造出荒芜剑诀，威能强大，可轻易诛杀仙王，甚至重创准仙帝。最后是暴剑杀，荒天帝在开启第六轮秘境后凝练出一尊小人，并以此创造出暴剑杀。这尊元神可施展大罗剑胎攻击，无视空间和防御，但在荒天帝成就准仙帝后，大罗剑胎由自身施展威力更大，暴剑杀因此被废弃。